你好，周深，我们终于见面了。我其实坐在这里也怪怪的，也是第一次采访自己。不过这些问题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的。做了7年的专辑，你觉得你对自己残忍吗？经受过那么多采访，但是第一次是被自己采访，我觉得残忍。为什么用残忍这个词？我觉得不残忍。我觉得现在可能时代不一样，所以我觉得自己很幸运，是可以有很多一些机会去唱到其他风格的歌曲，所以对我来说反而就会把专辑这个概念会变得更难以抉择吧，包括做什么样的风格，到底是要做一个比较不一样的自己还是怎么样的。所以我觉得用不到残忍，但我觉得还挺煎熬的。不同的残忍理解不一样。那你觉得你去年年底焦虑吗？我们觉得你应该是非常非常焦虑。那段时间是怎么度过的呢？焦虑倒是还好，就觉得啊，自己立下的 flag 最后还是倒了，所以要说到焦虑可能会有一点吧，就觉得啊，怎么还是倒了，怎么还是倒了。但后面想的是还是不想把这件事情去为了去做一个什么样的所谓的交代，去把它没有在没准备好的情况下去把它公布出来也好，或者是释放出来也好，我觉得还是以内容和自己最想表达那个样子去吧。都已经等了6、7年了，也不差那么一会儿了，所以我觉得就是不要立 flag， 因为它就是会倒的。那准备7年这个专辑这么长的时间，中间有一些什么主题的变化吗？或者是有一些什么准备的过程当中做到一半，哎，发现好像不是很对啊，或者觉得，哎，我很满意，突然又开始后悔了这样的一个瞬间吗？中间转折了很多次，包括制作人都已经转折过2、3个，就除开现在最后我们确定这张专辑的制作人，前面都甚至有一次是都已经录好5、6首了，但最后就录着录着发现好像这张专辑不太是自己心中觉得当时那个心情想表达的或者怎么样的，所以就可以说是几乎是全盘否定了。所以那次说实话心里会比较难一些些，就在想是不是要彻底推翻它，因为推翻它就全部要重新开始，那所有的概念包括前面做的那些事情，包括前面累积的那些时间选的 demo 又全部都要重新推翻。那最后还是决定就这么一咬牙一跺脚就去做了吧。那你会害怕听到就是关于这张专辑的质疑声吗？你要说害怕的话，我也出道这么多年了，要存在对于害怕来说应该不太会害怕，因为在我心中我就已经决定已经预料到了肯定会有很多不理解或者是很多啊，周深还是唱什么什么风格比较好听之类的，哎，好像暴露了一些，就是这张专辑的风格会跟以往的我的熟悉的风格会不太一样一点点，所以我觉得一切都发生都会比较正常吧。反而在期待的一个事情是不害怕别人怎么来表达他的不理解和不喜欢，反而更期待的是，哎，他们会不会也觉得这样的风格很有趣，或者是这样的风格也不错。反而我觉得期待的是这一面吧。那熟悉我的人也都比较知道我会给自己预设一点点，可能就是比较提前自己先把自己骂一遍吧。那你觉得这张专辑像你吗？或者你觉得它是你的哪一面？哇，那要说像我吗？这张专辑它当然会有很多地方像我的地方，但是也有可能会有很多大家不太熟悉的我的一面吧。所以我觉得这张专辑对我来说完全是另外一面的周深。
可以这么说。做专辑这么些年来，你觉得压力最大的时刻是什么时候？压力最大的时候应该是前两三年，就觉得哇，两三年都过去了，我这张专辑怎么还在纠结当中，还在完善当中，还在弄细节当中。但过了两三年之后，你会发现人会进入一个麻了的状况，就觉得哎呀，觉得自己很还是很幸福了，可以有出单曲的机会啊，有影视的机会啊，或者是一些游戏的机会，可以让我去尝试其他的风格，尝试一些比较不那么像我的风格的歌曲，然后可以丢给大家听一下大家什么样的反应。我觉得这是一个反应该说是这张专辑可以让我做的更风格更专辑一点的一个辅助，更冒险一点吧，我都只能用冒险了。对，还有没有什么风格是你想挑战但是还没有尝试的？那太多了。在做这张专辑的时候，我就在想，哎，后面那几张专辑我们要不这样做吧，那几张专辑我是不是又立了一个 flag 就会觉得我不知道，暂时反正总之现在的目前是先好好弄完这张专辑，后面的事情后面再说。然后但是的确有很多非常想做的事情或者是风格，总觉得这张专辑像是一个坎儿，就感觉迈过去这个坎儿就会海阔天空。这是又是一个 flag 说啊，总之我觉得纠结折磨，但是觉得很有趣。就包括跟制作人老师，我们一起纠结曲啊、词啊，各个地方来来回回的地方，就真的是会有很多很痛苦、很挣扎的时候。但后面听到歌曲之后，还会觉得啊，这是一次。总之，作为我们怎么说呢？主创人员里面会觉得还是一次比较有意思以及有趣的一次冒险或者是一次经历吧。也希望，总之，哎，真的很希望这张专辑大家可以就是听一听。这张专辑里你最希望喜欢你的人吸收到一些什么样的情绪？都可以耶，因为这张专辑它有各种不同的情绪在，我觉得大家只要能够愿意在这张专辑里的某首歌里面找到一个栖息的地方，我觉得就好吧。那你觉得你的歌迷朋友们，你的声迷能够感受到吗？吼，这个 flag 我就不立了，弹幕打在公屏上。那到今天为止，对于你的二专的呈现，你觉得你是知足的吗？那当然是不知足的，因为之前为什么会推翻那么多次，就会觉得老是觉得缺什么，或者是老觉得有遗憾。但我觉得是最近自己比较想通的一个事情。包括这张专辑，我也肯定不能够用完美啊，或者怎么样，十分满意，或者是完全满意去形容它。我觉得专辑就是一个遗憾的产物，所以才有机会去用其他的专辑慢慢来弥补一些更想表达的东西，或者是弥补一些所谓的遗憾吧。之前在采访你有说过学到的是做大事要不想的这样一个做事方法，那你现在依然是认同这样道理的吗？我可太认同做大事要不想了。之前就是因为我跟大家说在采访里面今年我一定会发专辑，然后所以我觉得很多时候就默默去做，因为不知道，可能是发生在我身上吗？立的 flag 都倒了。你没有这样的经历吗？那今年还准备做什么大事？刚说完要不想，现在就要让我说做什么大事，我只能说有两三个比较大的事儿，但是我就选择大事先不想吧。下一张专辑还会这么久吗？做大事不想。那如果我们想象一下，接下来的一分钟就是二专马上就要发布的那一刻，你觉得你此时此刻会在想什么？立马去看评论区。哦，好可怕。但这种时候我应该第一时间应该就是
把自己编辑好的文案准备按发送按钮吧，我也没有其他事情可以做，我得自己先发到自己的沟通的平台上去，怎么办呢？就是，对，还蛮紧张的。那你觉得，你猜想一下，你的歌迷朋友们，你的声迷，他们会在想什么呢？我看到就是我们发了那个专辑的那个官宣海报之后，看到所有我的声迷们，他们都感觉像是他们发专辑一样，我自己就觉得又被他们吓到，然后又觉得感动。说实话，心里一定也会有一些小小的叫什么，应该是叫会有一点点愧疚感，愧疚会觉得啊，自己就是我做的这个事情，但是他们放在这个事情上的用心程度，都可以说是跟我们是一样的一个用心程度去对待这个事情，所以就会觉得自己，很感动，很感动，就那个滋味其实特别复杂，就觉得啊，他们怎么那么好，就会自己心里会一直去有这句话就一直飘出来，就觉得哇，他们真的是太好了，所以希望。哎呀，不知道哎，对他们就没有办法去预设每个听众听到这张专辑或者听到每首歌是什么样的，就是总之用心程度我们绝对是拉满的，然后其他的就交给大家吧。你觉得10年前的周深，他有想象过这一刻的发生吗？或者是有没有想象过这一刻的心情？没有，不可能。10年前的周深在读书，还在刚刚进入音乐学院，对，不可能。那个时候都周深甚至都不知道自己以后做工作会做什么，说实话会担心，就说自己学的是歌剧演唱，会在想，哎呀，适合我的角色又那么的少，因为声音相对来说比较特殊的话，那适合的角色就会比较少，然后就在想，那以后我的这样的身材体型又很难去在歌剧舞台上去展现或者是去表达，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担忧的事情还挺多的，所以完全不会想到今天可以有那么多的舞台去唱，有机会哇塞跟声迷认识，然后有机会去春晚，然后有机会开巡演，从 Live House 到体育馆，再到希望以后可以到更大的地方体育场，我觉得完全都是梦一样。就包括现在，我也是觉得歌手对我来说是一个很遥远的一个职业。然后，突然开始又要感觉有点悲观，就会觉得，因为我觉得一定会。就任何一个舞台，再厉害的人他怎么样，他也会最后会离开这个舞台，所以我觉得现在做的事情就是去尽情去享受现在的快乐，尽情去把那个离开舞台的时间把它拉长一点点，我觉得这样对于我能够成为这个职业去陪伴到大家的事情也已经全心尽力了，而且我自己也尽情享受了，这对于我和对于我的生命我觉得都是最幸福的一个，就最幸福应该是最也不叫最好的一个结局吧，该怎么结这个尾巴呢，最好的一次经历。那如果有一个机会，你可以去对10年前的周深说些什么？你觉得你最想对他说什么呢？哇，但行好事，莫问前程，有人爱你哦。